再过金陵，唐·包吉。玉树歌中王气收，雁行高送时成秋。江山不管兴亡事，一任斜阳半客愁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玉树后庭花，曲终人散，国破家亡，一行大雁南飞，送走时成的秋天。山川江河依旧，从不管六朝兴亡更替，任凭那斜阳伴随着游子的愁思。